像风扬起前方的路，命运在等我奔赴，穿越历练的远途。谁没有一身的热血起伏？不过把天赋隐于灯火阑珊处。人生啊，哪会刀枪不入？对黑夜不屑一顾，何须锋芒来显露？偶尔绕一些弯路，就当活动筋骨。危难前进一发，我挺身而出。暗涌藏心间，我随机应变，只用双拳也不必身犯险。暗涌藏心间，又何惧深渊？不露声色，依然紧握手中拳。暗涌藏心间，冷静理周全，先听心不照耀，无畏越天堑。暗涌藏心间，若逆战难免，兵来将挡，水来土掩才稳健。我故意透出龙族与陆压会晤是交离之时，天庭便立时要召开蟠桃宴，接下来就该加码了。你将这大禹治水图带去龙族，告诉他们，此图上江河湖泽皆可分封神位。太子殿下息怒，龙族既然不仁，那就别怪我们不义。天庭和妖庭争龙之事愈演愈烈，玉帝要借蟠桃宴收龙，陆压必有后手。仓促之下，我只准备了98个应对方案，但愿能起到作用吧。经产倒是上道，竟愿将西方教安插在龙族的内应派来，供太子驱使。蟠桃宴在即，我迟迟不肯合作，他当然着急。只是没想到这内应是敖氏，见过太子殿下，这是您要的东西。很好，不过我还需要你在蟠桃宴上再做一件事。事成之后，你就会是四海龙族的王。敖氏定不负太子所托。哼，龙族这么爱自抬身价，我就让他们抬个够。抬到身价飞涨，抬到昊天发怒，那时天庭将成为我妖庭最锋利的刀。与您会面之事，不知怎么传了出去。明日蟠桃宴，天庭怕是要逼龙族上天。各位叔伯放心，妖庭绝不会弃各位于不顾。蟠桃宴你们想去便只管去。倘若加入天庭是龙族最好的选择，我陆压也会举双手赞成。但若是在天庭待倦了，妖庭随时欢迎四位叔伯。陆压太子顾念旧情，是个好人好妖啊！想当初，妖庭如日中天，可是将我等尊为客卿，位列2阶正神。天庭就让我等听一个4阶海神之命。相比之下，我更倾向妖庭。巫妖大战后，妖皇帝俊、东皇太乙接连陨落，妖庭百族四分五裂。哪怕陆压靠着妖庭太子的名号能重聚百族，又有几分把握对抗天庭，对抗天道？说到底，妖庭许诺的好处虽多，但风险也高。天庭开价不高，但胜在稳健。总之，有妖庭保底，龙族不会吃亏。明日且去蟠桃宴，看看天庭是否加码。
老实说，蟠桃宴将有大事发生，可能会危及洪荒。而你是蟠桃宴的操办者，更需小心。长寿，接塔。天地间最强的防御至宝之一，天地玲珑玄黄塔，真是熟悉的安全感。放开心神，让本塔把你元神也护上。谁在说话？想啥呢？麻溜的，让本塔进入元神。咱是暂时借你用一下子，别以为就你这点道行就能使唤咱了。上次本塔一缕为能，就保了你小命儿。这次大爷亲自罩着你。他能说话？本塔是天天灵宝，都什么是灵宝？啥呀？还快快！灵宝灵性充足，能用灵念跟执掌者的元神交流。老师的这些宝物平日里闷久了，跟老师交流也都被老师拒绝，所以显得话多了些。快给我削他！快开大，开大呀！勒住他！跟着这个大哥，巴适得很，不能细想，连教大佬滤镜要碎了。多谢塔前辈前来相助。哎，这还懂点事儿？你看，小玩意儿，你那腰杆挺直点啊！有本大爷在，那什么桃子宴上，你想干啥就干啥。何人在外窥探？原来是你，血赤黑纹。他应当是来向我汇报西坊教的消息，以便安排蟠桃宴之事。我如今是越来越放心，让你来处理咱们人教事务了。大法师性情温和，你不必如此惧怕。这般强大的味道，这般令闻生畏的感觉，第一个人族的纯阳之血啊，让本女王都有些兴奋过头，止不住的流口水呢。冷静点，说人话。金蝉下一步有什么计划？撺掇龙族继续抬价。这是想激怒玉帝，发兵四海，强行收拢。到时龙族就会主动投向妖庭。龙族想坐地起价，必是笃定天庭要招揽他们。陛下要掌握话语权，不如回避蟠桃宴，冷落龙族，以此先挫掉他们的锐气。原来你没那么重要，就是爱卿驯龙的第一步。好，吾听你的便是。蟠桃宴关乎龙族存亡，务必按计划行事。参加蟠桃宴者，还请呈上请柬。表弟，连表叔也认不出吗？啊！请柬不慎丢失了，我这便向玉帝告罪。请诛邪连天剑。
出风头就要挨打。我龙族从未受过如此欺辱。海神你，敖义兄，且随我去迎产劫两教的前辈。一切都是为了让龙族顺利上天。驯龙第3部，我们的选择不止你们一个。海神老弟，海神道友，好久不见，好久不见。贫道倒是和海神小友刚见。大师兄何时与长庚道友这般相熟了？寻宝偶遇。海神老师人脉之广，当真是产劫两教通吃。海神将我等晾在此处，却与道门攀谈，这是何意？难道龙族只是天庭的备选？他们最想合作的其实是道门。既然天庭无意与龙族交好，此宴不去也罢。天庭招待不周，还请见谅。吾给诸位赔礼了。见过师叔。娘娘不可。算起来，王母可是6圣的师妹，总不好驳她的面。驯龙第4部，天庭的背后还有道门。宴席已在瑶池备好，各位请。玉帝不在瑶池，天庭如此冷落龙族，莫非是觉得龙族毫不重要？陛下尚有公务在身，不过特意叮嘱，绝不可轻慢龙族。待龙族上天后，如今天庭之依仗，日后也会成为龙族之助力。请入座。这么看来，天庭还是想要招揽龙族。如今我族对归顺天庭尚有诸多争议，龙族子弟遍及四海，但神位却1000年轮转一次，只怕……听闻西坊教多次袭杀四海，欲将龙族化作手中利刃，或贪图龙族多年积累。可天庭却是真的看重龙族才能，才会许以江河湖海之神职。每次提及价码，王母便转移话题。看来此前许诺的神位轮转，已是天庭开出的最高价码了。龙王既已落座，便是天庭的宾客，倘若现在离开，可就不好说了。天庭这是打算逼龙族效忠。西坊教愿助太子一臂之力。贫道6人奉西坊教2位圣人之令，特来赴蟠桃盛宴。王母与6圣是同门，自然不会厚此薄彼。道门弟子能入，我等自然也能入。让他们进来。西坊教每次现身，我龙族都要遭殃，这次准是又没好事。西坊教来的真是时候。听闻龙族将入天庭，贫道6人先恭喜龙族，马上就会被赦免，填补海眼罪责。你在嘲弄我族？贫道并无此意，莫非天庭并未赦免龙族？这是撺掇龙族抬价不成，要亲自来抬了吗？龙族之罪乃天道所定，而玉帝却可调天道之力，赦免之事无非是降道旨意。敢问王母，此
此言可当真？你是在质问天庭？这里可不是四海。不好，王母对龙族动了杀心。白莲在逼天庭选择，降旨是让玉帝冒着师德之险对抗天道，不降，龙族定心生不满，不愿效忠。怎么说，西方教都立于不败之地。荒谬！若今日因龙族上天便免其罪责，那么来日是否也能因别的事再降罪责？远古时，龙族打碎洪荒，累积万灵生死，自然要罚。而今时今日，龙族若能以自身之道庇佑一方生灵，当然也要赏。还是海神老弟会说啊。如此赏罚分明的天庭，才能令洪荒幸福。龙王以为呢？海神此言，振聋发聩，是无一时糊涂，在王母面前失仪了。谁？是谁在看我？啊，这目光温暖柔和。如今天庭唯有海神一人想要保全龙族，连王母也对他们失了耐心。早逝，你还在等什么？常跟爱卿说的对，无知天庭就是要公正无私，赏罚分明。驯龙计划的最后一步，还是要玉帝来做，才能令龙族幸福。龙族镇守四海海野，护天地生灵久矣，当有一份功劳。此诏得天道认可，这便是吾对龙族的嘉奖。如此，可信了天庭。龙族上天在即，白莲等人却没有异动，一切太过平静，反而不正常。我总感觉危机正在逼近。龙族上天已成定局，哪怕杀了海神，亦无济于事。你以为我要杀的是海神？不，我的目标一直都是瑶池内定然还有潜在危险，危险到底来自哪里呢？产劫两教和天庭都是我安排的，西方教也没有动静，一定是龙族。没有异样。教主哥哥，怎么了？你父王有危险，快！
父王，你们还是晚了一步。敖广的元神已经被射离此地。父王的元神在溃散。敖氏，你到底想做什么？做什么？我龙族乃远古霸主，如何能向天庭卑躬屈膝？你这个逆子！我劝你们赶紧放了我，否则敖广必死无疑。你当众袭杀龙王，不敬天庭，若放你离开，天威何存？龙族还未归顺天庭，敖氏作为西海二太子，怎么算，都该交由龙族处置。大哥受伤之时，定与妖庭脱不了干系。陆牙行事狠辣，即便我等归入妖庭，也难保日后他不会对龙族出手。三位叔父，如何处置敖氏暂且不论，当务之急是救我父王。无论敖氏背后是谁，其目的都是要破坏龙族上天。一旦龙王在天庭出事，四海必乱，得尽快找到解救之法。待火焰燃尽，敖广的元神就会被彻底吞噬，这就是背叛我妖庭的下场。隔空取龙王性命，陆压斩法宝，当真诡异。只怕龙王未必能撑到海神想到施救之法。混元金斗可疗伤补元，能延缓元神溃散的速度。多谢云霄仙说。龙王乃大罗金仙，元神强横，本不该这么快就出现溃散之象。除非是来不及反击，或根本没有反击之力，能做到如此程度，究竟是……一件法宝。太上老君此时现身，明显在给海神撑腰。陆压的钉头七剑书，洪荒最阴毒恐怖的诅咒法宝。施咒时，先以摄神符将对方元神摄入书中祭坛，慢慢焚化。中咒者痛苦不堪，直到元神被钉头七剑书彻底吞噬，诅咒方算完成。得赶紧找到此地，救出父王。父王，来不及了。这是在磁铁城争抢的那件宝贝。老君在警告我等，不得再干预龙族之事。落宝铜钱能落出先天法宝外的任何非兵器类法宝，包括钉头七剑术。失效。如今想来，海神不惜潜入磁铁城，或许早知此宝能威胁到太子。落宝铜钱已暴露，陆压定会有所戒备，日后再想对付他就难了。义兄，龙王刚醒，可扶他暂到一旁歇息。接下来要处置罪魁祸首
敖氏虽是龙族，但在天庭，便要受天规约束。敖乙听令，着天兵将敖氏拖去天罚殿，斩龙首，灭神魂。放开我！我身负祖龙血脉，乃真龙之身，天庭怎敢杀我？这次多谢海神出手相救，敖氏犯上作乱，弑杀亲族，哪怕回到龙宫也是要斩的，否则种族威信全无。但海神愿以天庭名义将其斩杀，倒避免了一场亲父杀子的悲剧，同时也保全了四海龙族颜面。吾在此谢过。幸得天庭不弃，吾敖广，龙族之族长，愿率西海龙族归顺天庭，扬天庭天威。好，传吾旨意，将海神神权一分为4，封四海龙王为四海海神，授4阶神位，加授东海龙王敖广为3阶神位，总领四海海事。终有一日，我龙族所有子弟都会挣脱业障枷锁，不再受天不海眼之苦。龙族上天，海神老弟居功甚伟，怎么还被分走了神权？令晋升长庚爱卿为天庭水神，位列3阶，总领洪荒水势，另赐水神府邸1座。小神谢陛下。为什么功德是天罚的形状？海神，待我了结龙族之事，下一个除掉的就是他。想必太子已拿到那件能够摧毁龙族的东西吧？敖氏给你传了不少消息啊。知己知彼，不就能更好地配合太子？这是最后一次警告你，不要来干涉我的事。大法师，老君此前推算出的那件能危及洪荒的大事，是否已经避开？没有，而且危机已经在逼近。西方教和妖庭还有别的谋划？龙王节哀，不过我需要查看一下敖氏太子的元神记忆。西海可有一位3太子？西海3太子，未来的白龙马。西方教现在就开始谋划西游新教了。
必有龙鳞，此物非同小可。必有龙鳞给了陆压，逆子，你就将龙族卖给了妖庭。那不是用来锁定杀龙者元神的吗？如今敖氏已死，龙王还找他作何？必有龙鳞是打开万龙阵的钥匙，倘若被窥伺龙族者得到，那海眼……禁古时，妖庭便已知晓龙族所有秘密。庇佑龙鳞，能庇佑龙族，亦能毁掉龙族。原本我并不打算对龙族出手，但你们背叛了妖庭，那就没有留下的必要了。万龙阵已破，海眼就交给你了。待海眼一破，天地业障便会倾覆洪荒大地，将所有生灵葬下。海眼开了。东海海眼被破，有一人向南逃窜，手持神秘法宝，隐匿身形，无法判别身份。东海的远古战龙已命填海眼，损伤惨重。远古战龙是龙族最古老的真龙，实力深不可测，多年来一直镇守四海海眼。什么人竟能在他们眼皮子底下破海眼？难道是陆压？他先用庇佑龙鳞开万龙阵，接着就破了海眼。陆压向来猖狂。上回还当众刺杀天庭之人，怎么会用法宝隐匿行迹？这不像他的行事作风。海眼已开，龙族必死无疑。太子殿下高明，您破了万龙阵后，故意让此人来开海眼，不但报复龙族，事后天庭也不能追责到我们妖庭头上。反正他们图谋海眼已久，我何不顺水推舟？陛下，镇守海眼乃我龙族使命，四海龙王先行告辞。今日事关龙族存亡，还请教主哥哥相助。龙族既已归顺天庭，天庭不会坐视不理。长庚，吾将此事全权交由你，再派华傲天将军率天兵从旁辅佐，你们务必守住海眼。小神领命。今日海眼灾祸，还需诸位道友帮忙。不知三位仙子能否……多谢云霄仙子。那我与云霄仙子随东海龙王前往东海平息海眼。万龙阵被破。作乱之人不会轻易收手，北海就交给公明道友、碧霄仙子、琼霄仙子防守。此人很可能要去开南海海眼，我去南海拦他。木公，你率其余天兵天将前往四海救援遭难凡人。看来他们已经中计，大部分人手都去了东海。此人倒也有些巧思，故意留下线索指向南海，
而真正危险的是西海。有那件法宝在，西海海眼，你们要怎么说？急如风，烈如火，烽火蒲团，起！我当是什么法宝？原来是昔日修罗族老祖那把不沾因果的元图剑。你以为凭此剑隐藏身形，防他人推演来历，就能为所欲为了？玄都，他去了西海，他竟没中计。多亏长庚提醒，果真在西海海眼逮到了真凶。大法师，弟子以为凶手接下来极有可能要开西海海眼。哦，可天兵来报，说此人向南逃窜。一个利用神秘法宝隐匿自己身形的人，怎会轻易泄露自己的下一步行踪？除非他想故意误导我们。原来如此，你小子还真是狡诈。是稳健，稳健。还请大法师前往西海海眼拦截此人。依你便是。孽障，还不束手就擒！乾坤遁法，银汉迢迢，移星换斗。海眼中怎么会有饕餮？这并非真正的饕餮。海眼开启，必须龙族以命相填。任何他族之人靠近，海眼中的业障便会凝成此类凶兽，将其阻拦。看来我们必须先解决凶兽，才能设法填补海眼。不愧是云霄仙子，一出手就能扭转战局。那是又来一只混沌，莫非海眼中的业障能不停化出凶兽？若真如此，恐怕不等将凶兽铲除，我等就要先法力耗尽。师尊。
仙玉真境必由精，三锋宝剑号清平。海眼遭难，我师尊通天教主特赐此清平剑，助东海平定乱局。长庚，太清圣人，就这？海眼灾祸为功德可平，此定海神针与你。定海神针，太上老君亲手炼制，曾借于大禹治水，测定江河湖海深浅。今夜就让这件功德法宝再平定一回东海暴动，弟子定不负所托。你若有灵，当显灵性。这是定海神针上的功德金光。莫非海眼不是要龙族填命，而是因龙族业障缠身，并无功德，才要龙族用填海眼的方式获取功德，以抵消海眼中的天地业障。太上老君所言功德，原来是这个意思。怎么回事？此前已有那么多龙族填进海眼，现在加上定海神针，难道功德还不够？那是功德灵珠。长寿，功德灵珠是金蝉。原来先前填海眼的功德被金蝉暗中窃走了部分，功德灵珠已被我击中受损，无法再吸取你们填海眼的功德。看来现在只剩下一个办法。长庚道友，需要我们做些什么？云霄仙子，我已参悟出填补海眼之法，只要有足量功德，就能终结今日大祸。分守各海的三教道友，请速来东海，注入功德，即可平息海眼暴动。大家的功德都快耗尽了，还是不够，怎么办？有劳诸位为我龙族费心至此。龙王，你海眼被破，我敖广身为龙王，难辞其咎。所有罪责
么一力承担？您得天庭神位，自身业障尽消，已不必再以身填补海眼。既如此，我便献出神位，为族中子民承担宿命。父王，我敖乙愿替父献出神位，护佑东海龙族。一命填海眼，虽是龙族自古必须承担的宿命，但龙族先辈犯下的罪孽，真的要龙族世代偿还，直到血脉断绝才能还清吗？若天道不管，我该怎么办？剩下的交给吾来做吧。陛下，您功德今身已成，何不调天庭功德？迟疑片刻，便是生灵涂炭。吴昊天既为玉帝，愿为苍生故。水神大人，您为天降时，他是玉帝陛下器重的一位将领，名为华傲天。未经道祖应允，私自动用功德金身填海眼，道祖必会降罚于你。师妹，你可还记得道祖将吾等立为天庭帝后那日？吾等从前只是守门童子，哪里做过什么帝后？天庭空空荡荡，吾不知自己该做什么，也不知这玉帝之位具体为何。今日你可明了？玉帝周旋，吾心有恨意。吾天庭之四海，何以被妖天余孽如此欺凌？大能动辄兜转乾坤，吾须去约束；天地与生灵，吾须去掌控。吾之天庭，便是要让强者不可恒强，弱者可安天命。师妹，儿可愿随吾前行？前路漫漫，愿与师兄执手共建。风有徐徐，也有静寂；云有舒卷，也有注记。既以海眼活海苍生，吾必当还之以雷霆。昊天，你为了收复龙族，还真是舍得下血本。太子殿下息怒，海眼虽被平息，但龙族死伤惨重，天庭亦有折损。此举仍是我们技高一筹。只是那人已逃至血海，不知是否还会生变。哼，是经禅觊觎海眼，招致玄都追杀。即使生变，与我妖庭何干？
经禅开启海眼，其罪当诛。若修罗族要做他的帮凶，贫道当以同罪论处。血海不枯，修罗不死，玄都大法师能奈我何？老师，弟子明白了。水火同归元，乾坤引焚逆。不好，经禅利用修罗族拖住大法师，趁机逃脱了。你回去后继续盯住经禅，这是重通三头猪蛛丝，可以辅助你监视他的行踪。大法师，有位线人能暗中助我们找到经禅。还真是线人。文静，经禅可有何异常？他身上的功德之力在急速增加，几乎快要凝成金身。怎么回事？他竟没把功德灵珠上交给西坊教，就自己偷偷用了。不对，西坊教、妖庭、修罗族都在为金蝉做掩护，这背后一定有一个极其隐秘且更为宏大的计划，而这个计划的核心就是金蝉。西海可有一位三太子？金蝉在找西海三太子，白龙马，加上他自己。西游，一旦金蝉修成金身，转世后的灵童便是取经人。西行之路一起，西坊教大兴必成定局。麻烦啦！我填在东海的定海神针，不就是大圣未来的金箍棒吗？怎么封神大劫还没开始，西游就要登场了？难道西坊教要提前大兴？道门要提前出局？哎，危险！快离开！文静，文静，能令他如此恐惧，还能瞬间瓦解他全部法力的灵神。金蝉逃去了西坊二圣的道场。灵山乃西坊二圣清净之地，何人敢来生事？经禅用元图剑开启东海海眼，玄都大法师祸害无数生灵，何该由贫道斩灭？专题是书，为何阻我？一叶障目，七宝妙术。
大法师这么快就杀去了灵山，还和西坊教春提圣人的七宝妙术刚起来了。金蝉是西游的关键，西坊二圣定会全力保他。哎，太清老爷传消息来了，去灵山杀金蝉，这就是太清圣人的破局之法。硬拼的话，太清圣人息怒，弟子刚修成金仙，金蝉却已是大罗，况且他还有元图剑，背后还有西坊教2位圣人。我一个小小金仙，如何当着2个圣人的面杀一个大罗？别说帮到大法师，起码不能给大法师拖后腿啊！哎呀，你这怕啥呀？那金银天天搁外头溜达，搞什么玩意儿普度众生？灵山里也就准提1个圣人，那本塔照练，以后咱就干呗。截图。好深邃的道语，这是？瞧真亮了啊！这是咱太清老爷的开天自宝太极图。图老大可是盘古开天神符的符柄所化，能令地、水、火、风演化万象。图老大最呢，图老大最呢道，图老大最强，图老大你比。走，咱去笑那尊体那小混哉，给小玄子出气。啊，用老子等等喽，向下强调。十万火急，开启摇人模式。既来灵山，远离颠倒妄想，因果可灭。玄都师旨，离开吧。若弟子拒绝呢？如此，吾便只有带太清师兄度化师旨一番了。圣人亲自出手，玄都，纵使你道境高深又如何？万劫化妙术，庄严明清。一动，目不视恶物。耳不闻恶声。他想封闭我的五感。九灵玄三动，口不言恶。大法师，得罪。玄都师旨，静心无真知。一臂万起，剑气清平。是截教通天教主的清平剑。清平剑至，
如通天教主亲临。大法师身处险境，还望诸位出手相助。若与师尊赐下的清平剑相拼，或可助玄都师兄进山一战。西方教将凶手藏在了山里，还敢对玄都师兄动手？赵凤鸣绝不答应！不向灵山讨回公道，我对不住死去的东海龙族。截教敖乙，哪怕血溅于此，也必要替龙族报仇雪恨。此时不出手，更待何时？多宝师兄，你我铲劫两教，放下过往芥蒂，如何？截教多宝，亲完。金光，来迟人玄都师兄。阐教广成子，奉师尊元始天尊之盘古幡，问责海眼事宜。人教渡恶，率人教弟子助阵我教玄都大师兄。小叔叔传信说大法师摊上事儿了，大家跟着我一起上。冲啥呀？我们是来凑人数的，真打起来可别犯傻。摇来的人越多，事情闹得越大，胜率越高。人教弟子天庭水神，领太清圣元，玉帝陛下法旨，前来相助玄都大法师。今日道门三教前辈俱在，我们何不以大义对灵山施压？只要三教一心，便可借道门三圣之威，震慑西方教圣人。冲啊！给他们看看我们人教的威风！人铲劫三教弟子，居然都来了。历来劫难，道门三位师兄皆作壁上观，而今观获西方大兴，他们倒是坐不住了。大家小心！二教主，尊提圣人的法相，这就是圣人的压迫感。二教主，道门欺人太甚，玄都大法师闯我灵山在先，三教弟子大张旗鼓来犯在后。他们这是要联手打压西方教，扬道门声威啊！此言差矣。玄都师兄前来，是为缉拿与元图剑开启海眼的真凶金蝉。仙子凭何断定元图剑在金蝉手中？又如何证明他开了海眼？你把金蝉交出来，我等搜魂一遍，真相自知。污蔑金蝉的是诸位，自然该由诸位拿出证据。若拿不出，还请二教主为我等做主。好个白脸！他故意偷换概念，把缉拿海眼凶手之事说成是道门挑衅西方教，就是为了给尊提圣人铺路，让他随时可以弑杀冒犯圣人的三教弟子。大法师，我有一个计划，趁尊提圣人将心神放在此处，我潜入灵山捉出金蝉，请大法师务必吸引住圣人的注意力。捉蝉就捉蝉，躲着干啥呀？没怂呢！小苍，本事嘛没啥，活都进头嘞。尊提圣人用法阵遮挡了整座灵山，若强行突破，
只怕要惊动他。小事体，涂老大别冲动。太极图的气息。大法师，快掩护我！准提师叔，我向老师借来一缕太极图微脑，可推演出此间真相。究竟是师叔的记名弟子金蝉蓄意谋划海眼劫难，还是我等执意冒犯圣人威严？在吾面前，你当场推算，若算不出来，污蔑金蝉、冒犯灵山的罪名，你一人承担。依太极图推演，的确是原图剑祸乱海眼，但这与小金蝉何干？大法师，你如何能证明操纵原图剑行凶之人是金蝉？准提圣人，这是要下杀手！救救师叔，咱们不是来凑人数的吗？谁要动手啊？待会儿看我手势行动。小叔叔咬我过来，他自己躲哪去了？气死人！纸人军团入山巡禅，快！找到了！不好，他的功德金身就要凝成了，必须在瞬息之间斩了金蝉，不给他半点向圣人求援的时机。你是何人？我乃玄都小法师，奉太清圣人之命来杀你。人教太清圣人的开天至宝太极图，太清何时有多少位弟子？瞬移神通，金蝉脱壳，好快！太极图的杀招居然追不上他。哼，太极图虽强，你却太弱，白白浪费了他的威能。一气辟乾坤，混元小世界。凭空划破乾坤，开辟混元小世界，这就是大罗级别的神通吗？开！糟糕，他把太极图隔绝在混元小世界之外，只能靠自己了。在我的混元小世界，阴阳、五行、方位，皆由我来制定。我就是天地，根本无路可逃。必须得破了这个混元小世界。小法师，你的死期到了。
72金仙境纸人，出！这些纸人，不对，你不是小法师，你是水神。纸人1队顺时针方向运动，纸人2队逆时针方向运动。升温准备。提速，提到光速。瞄准，撞击。这是什么？分明是纸人对撞，却能在瞬间产生出堪比太阳星的能量。不对。纸人灵爆阵，黑洞。他前辈，护！太阳星在坍塌，爆炸。我的会员小世界要被撕裂了。受伤后，速度变慢了。趁现在，胡老大！两仪分日月，太极归无极。还没死透，赶紧补刀！连七宝妙术都到了，也就是说，准提圣人来了。妄造杀孽，扰我灵山清净地，你好大的胆子！玄黄塔，太极图。今日有我玄都小法师在，谁也伤不得敖乙殿下。是他。专题师叔，元图剑残片在此，足以证明金蝉就是操控元图剑引发海眼之乱的罪魁祸首。事关海眼劫难与天下苍生安危，还望圣人严查，切莫被金蝉这个心术不正的鸡鸣弟子所累，污了圣人威名。尊提，你敢当着三教的面杀人灭口吗？大法师，小法师，太清师兄真是收了2个好弟子。我们被圣人的力量逐出了灵山。既是猎徒生事，吾自当施以惩戒，让他
为我西坊教大兴献出法身。今日之因果，随着猎徒消逝，一并了断。圣人的力量好恐怖！那位玄都小法师真厉害，竟敢打进灵山，落圣人面皮。倒是不知他和玄都师兄有何渊源。此生死。道友曾说，未成圣者，在圣人面前，终究是蝼蚁，不可大意。道友亦要珍重自身。他认出了我。多亏道友将那金蝉绳之以法，以感激不尽。是我失手，未能彻底斩杀金蝉。圣人神通高深莫测，绝非凭借至宝就可战胜。况且，你已然将金蝉打回原形，几近身陨道消。他即便恢复元气，也要上万年。西坊教想让金蝉转生成取经人，以西游之势大兴西方，只怕也要等万年以后了。文静，潜伏待命。都杀到灵山了，还要潜伏？水神想叫我做什么？这差事越来越刺激。哪怕有功德宝池温养，也没有丝毫生气。萧江禅彻底废了，道门这是要毁了我西坊教大兴的机缘。如今道门已至巅峰，往后必是由盛而衰。见证这般强大的道门渐渐淹没于洪荒的尘埃中，岂非幸事？二师尊，机缘虽散，但因果未定。弟子尚有转圜之法。谛听，谛听，聆听万物心意。主人，找到了。灵山一战虽未能斩杀金蝉，但亦震慑了西方。长庚爱卿辛苦了。此次海眼被破，龙族死伤惨重，终究是小神谋算不足，请陛下降罪。爱卿已尽全力，何必将罪过包揽于自身？若要论罪，此战罪在妖庭余孽祸乱生民，罪在西坊教仗势欺龙，更罪在天庭势单力薄，给不了可用之力。陛下，不久后，吾便会去下界历劫，届时天庭事宜会暂交王母处置。如今天庭刚刚步入正轨，又有妖庭在旁虎视眈眈，陛下此举无疑是将自身与天庭置于险境。小神斗胆，您可是有不得已的苦衷？果然，瞒不住爱卿。海眼破开之时，按天道之意，必须由龙族以命去天。哪怕龙族已归顺天庭，却还是得不到天道的垂怜吗？天庭本应顺应天道，但吾以功德金身镇压海眼，违逆天道，自当受到责罚。可陛下此举，庇佑了无数生灵，如何能……这就是天意，这就是天道。连玉帝都无法撼动天道吗？
历劫一世，便是100年。陆压早知华傲天乃无之化身，而且他是妖庭太子，熟悉天道规则，下界之事瞒不过他。100年内，妖庭必有所动，天庭唯有快速壮大，方能震慑群妖，令其不敢再生反叛之心。陛下所言甚是，眼下天庭要强大，就必须先强兵。说得好，今日你我不论君臣，好好聊一聊这强兵之路。昊天私自动用功德金身填补海眼，必会被罚去下界。上次道祖红军拦我，是为保护昊天，而今昊天将暂离天庭，正是妖庭举兵伐天的大好时机。东西何时能练成？尚需100年。100年？那时昊天早已归位。不行，此物关乎伐天大计，必须设法尽快练成。西榜教地藏前来拜会陆压太子。地藏，你怎知我在此地？难不成西方教一直在跟踪我？贫道在3000世界皆5部洲游历多年，自有寻踪之法。殿下，此人应是西方教结阴圣人最为青睐的那位弟子。据说他为感悟天地、亲近众生，遂踏遍3000世界，游访5大部洲，最终开悟明道，修得无垢道心。西方教派他过来，只怕所图不小。太子不必如此戒备。贫道此来是为接替金蝉师弟与妖庭商谈合作事宜。我灵山需要借妖族之名义，以报天庭道门所辱之恨。我与西方教的合作，并非互帮互助，而是各取所需。要让妖庭冒着被多方势力针对的风险，灵山能给什么？太子记挂的那件东西，贫道有一法，可助其早日练成。千米屋悄没声的就死了，还啥都没查着。再整下去，咱6道府的屋全没了。你是说找天庭水神？与陛下促膝长谈，总算完善了招兵计划，但高端战力空缺仍是大问题。咱来找长寿，也不好吓着他的同门。头套。乌牛乌马，他们找我干嘛？此事不宜惊扰门内。长寿，你牛哥，嘿嘿，咱这次来是有事相求。6道府有难处，元帅尽管言明。只要力所能及，我定斟酌而为。哎，力所能及后面，不应该是全力以赴吗？是这样的，我们巫族肉身强大，连修罗族的毒都能硬抗，更别说生病了。但最近常有巫莫名死去，蹊跷吧？修罗族一直与巫族打仗，这事有没有可能是他们所为？
你们人教大法师刚虐了那帮杂碎，他们现在还泡在血海养伤。我们本打算乘胜追击，却不想出了这档子事，只能休战。我们此来是请你拜托水神，去跟天道求个情。元帅认为是天道在施罚巫族。这事说起来老尴尬了。巫妖大战时，祖屋共工撞破不周山，致使天柱倾塌，天河之水泛滥成灾，祸及众生。天地间满是散不去的冤魂。我等追随后土娘娘入六道府为巫族赎罪，也不知这些年有没有还清。天道施法，陛下应当知道，但并未听他提及。此事只怕另有蹊跷。不过，六道府的巫实力强悍，若能收编他们，正可弥补天庭高端战力的空缺。两位放心，我这便告知水神，得去六道府走一遭了。做兄弟，转生不避己。六道府欢迎水神。哈哈，我已切身感受到巫族似火般的热情。这个，我已请教过玉帝陛下，六道府之事并非天道降下的惩处。不过陛下对巫族颇为关注。命我彻查到底。这回妥了，判官大人从没夸过人，连夸您城府深沉，诡计多端。我说的是，水神足智多谋，动手前就胸有成竹。请。那桥也有巫出事了，快！如水神所见，这便是巫族现在的情况。看来，巫牛、巫马先前都是强作幻想。巫族的情况实在是不容乐观，没有外伤，也并非病症，这些都是突然就死了吗？我们排查许久，未发现异样。这才将其归于天罚。这种情况持续了多久？最先出问题的是哪些巫？约有月余。最初只是些寿元将尽的巫，但后面死的远未到人书生死簿中记载的寿数。此事确实透着诡异，眼下只能一个个排查了。诸位，请检查一下六道府的水源、食物以及制衣材料。可有投毒迹象？出问题的是整个六道府，要覆盖如此大的范围，只有阵法。六道府内可有阵法痕迹？可否带我去看一下那些巫的死亡地点？这些路线看着并无规律。这里怎么会有精魄？阵法确实不在六道府内，而是在外面。那些巫的精魄经由地脉，被阵法吸到了别处。我进去探查，这里便交由各位了。已遵照您的吩咐，在地脉设下诸多禁制，严防外敌闯入。
这条地脉是唯一一条连通六道府所有地脉的主干，巫族精魄也都归于此脉。沿着它搜寻，定能找到问题根源。地脉中怎么有一股奇怪的道韵？这里被改动过，似是接续了一段新的地脉。这是引导神识探查的禁止，方才那股道韵是故意放出去的。五行之力，用不了五行遁法。地脉是唯一的线索，无论如何，必须在它消失前到达终点。竟又接续了这么多地脉，如此大的工程量，足以证明此事非同小可。找到了，这么多巫族精魄，幕后黑手究竟想要干什么？神识被隔绝在外，看不到阵内，如此，便只能借太极图一关了。这是陆压的地盘，用巫族精魄熔炼，速度比以往快了数倍，距离成件还需数日。有噬天剑在手，便可无惧天道之力，破开天庭各大天门，杀入凌霄宝殿。主人，水神来了。陆压在此处搜集了大量巫族精魄，还派这么多妖兵镇守，到底在谋划什么？要找回六道府巫族的精魄，我必须进去一探究竟。殿下来讯，谨防有人擅闯大阵，都给我警醒点儿。是，是。此地妖兵粗略估计有10万之数，看来上回我端掉磁铁成兵起后，陆压反听的贼心不死，便在这里重新整治妖兵。只是这
这与巫族有何关系？水神已进入妖生山。哦，我这坐骑唤作谛听，可探查万物心声，包括太子您。水神潜入妖生山，且不说山外大阵何等精妙，以我的神识也未能察觉，他怎可能探查？水神潜入妖生山，且不说山外大阵何等精妙，以我的神识也未能察觉，他怎可能探查到？谛听既有如此神通，为何不早些告知？地藏，你故意将水神放入妖生山，这就是你们西坊教的诚意？竟从一开始就在探听我的心声。好一个谛听，好一个地藏！若非眼下是炼制噬天剑的紧要关头，真想除之这个祸害。承蒙您看得起，竟然对贫道这坐骑起了杀心。谛听探查万物心声，不过是为了防护妖生山。这期间，虽说不慎听见了太子的心声，但说到底，也是在帮您呢。若您有办法屏蔽谛听的探查神通，那自是两全其美；若没有，恐怕还得委屈您一下了。主人，太子，水神已到祭坛外。殿下，我等特来回禀巡查情况。炼剑精魄，这里是个祭坛。路亚通过地脉吸收了大量巫族精魄，并将其献祭，用以炼制这把充满阴煞之气的凶剑。他为什么要炼这把剑？难道是为了对付天庭？路亚，他竟然在这儿！被发现了！什么时候？地底深处还有纸人。不好！没道理呀！路亚的神识再强，也不可能找出纸人所有的藏身处。他怎么舍得？神识搜捕、视觉洞穿，还是听觉探查？路亚旁边的一人一狗，看着装颇具西坊教风格。莫非是京城的妓院？西坊教派来与路亚接洽的？西坊教听觉探查，难道？糟了！不能多想，不能多想，不能多想！太清圣人的道场斗帅功，一定能避开这探听神通。大法师，救救我啊！地藏，我这就用太极图推演一番。此人是西坊二圣最为看重的弟子，如今已迈入准圣境，刚从外游历归来。他有一坐骑，名唤谛听，
可探听洪荒生灵之心声和对话。果然是他们！一想到西方交有善探听者，我便立时下令谛听。此兽的探听神通极其厉害，《西游记》中他就曾凭此神通辨别真假猴王，也难怪我的纸人尽数暴露了。大法师，谛听的探听神通可有办法应对？他头上的那只角，应是其施展神通的关键。角？难道是类似于信号发射器一类的东西？我有办法炼制法宝对付谛听，只不过渡仙门内恐怕不太安全。你小子不就是想在兜率宫炼法宝吗？放心吧，老师此前已叮嘱过我，你若想用紫金八卦炉，尽管用便是。传闻除太清圣人外，只有大法师用过紫金八卦炉，太清圣人竟答应给我用。我原本只想留在兜率宫躲避谛听探查，没想到太清圣人竟然那么大方。不止如此，太清圣人将紫金八卦炉借给我，代表了他对路鸦炼剑之事颇为重视。看来此事不仅仅是涉及巫妖两族恩怨那么简单，背后恐怕另有隐情。谢太清圣人，谢大法师。竟然跑去了兜率宫，太子殿下，此事若惊动太清圣人，洪荒诸事瞒不过圣人。之所以未及时出手，或是心中另有计较，或是不便亲自出手。水神既然求诸兜率宫，太清圣人必会提供不小的帮助。终究并非圣人直接出手，也许这便是可成之计。太子放心，贫道还有一计，可助太子加速炼制噬天剑。倘若我打造出屏蔽探听心声的心声屏蔽仪，能否对付谛听？师兄，不好了！症状和六道府巫族一模一样，怎么连神灵力也……熊寨怎么也出事了？路鸦不是只吸血了巫的精魄吗？为什么连熊寨也……他身上怎么有巫的气息？我懂了，怪不得熊寨寨民和熊灵力的身形如此伟岸，因为他们是巫和人的混血后裔，体内有巫的血脉。兜率宫中异草林木，尽都内源无穷。地藏和谛听应该是强化了祭坛，通过地脉吸取了更多精魄。再这样下去，不止六道府，整个熊寨乃至熊灵力都会有灭顶之灾。要阻止路鸦炼剑，拯救巫族，必须先尽快打造出心声屏蔽仪，否则我的每一步将被路鸦知晓，那就永远失去了获胜的可能。心声屏蔽仪能够阻止别人探听的法宝。
殿下，谛听已经很久未听到水神的心声，看来他是躲在兜率宫内，不敢外出了。哼，谅他也不敢轻举妄动。综合小指人的监视，陆压与地藏谛听目前应该是分头行动。陆压专心在祭坛炼剑，而洪荒各处出现的大量祭坛，应是地藏和谛听的手里。凶宅死伤的家具也与此有关。眼下重点仍然是阻止陆压炼剑。陆压现在半步不离祭坛，我不可能在他眼皮子底下动手脚。水神有动静了，他已前往六道府和天庭整治军队，准备兵发妖生山。传音给陆压，妖族陆压竟用我巫族金魄炼制凶剑，以头歹毒。实不相瞒，此前我为探查巫族金魄一事潜入此山，也不知那陆压用了什么法子，我竟屡屡被他发现，暗中潜入不行，就只能强攻入此山后再夺剑了。今日仰仗诸位。水神尽管放心，我族目前可用的兵力虽不多，但他们都是参与过巫妖大战的远古战士，实力不容小觑。趁我等还未受到陆压炼剑的影响，愿立即举兵，随您攻入山区。教主哥哥，敖乙也愿往。水神大人，殿中也愿听令。好，今夜子时攻山。是。今夜子时攻山。殿下，水神这是走投无路，要明抢了。妖生山内兵力充足，我陆压何惧不战？这么久没听见水神心声，这下却突然要攻妖生山，谛听，你不觉得奇怪吗？主人，谛听不可能听错。如果他故意让你听错了，攻山在即，这大阵却是个麻烦。有敖乙在场，倘若我用太极图，恐怕会有掉马甲的风险。毕竟太极图和玄黄塔是玄都小法师的标配。此山外大阵十分精妙，难以攻破。我有一计。大家都打起精神来，马上就要回山了，不能懈怠。什么人？世间竟有如此出尘绝艳之女子！乐儿，莫要任性，随我回天庭复命。
我的姻缘，我自己做主，我才不回去。这可由不得你。仙子莫怕，我看仙子浑身是伤，不如去我洞府休息。多谢。哼，敖义兄，记住，现在我是兄妹，你叫科勒尔，我是你的哥哥，名叫……得取个姓柯的名字，最好能响亮点儿。柯什么呢？柯……有了，江南七怪之首。我叫柯震恶。届时我与你配合，以4级接近妖兵。众军听令，等他开阵，随时准备攻山。是。是美人计就可以偷袭妖生山，柯震恶，或者我该叫你水神。教主哥哥，他是怎么知道我们计划的？主人，御史前说进攻妖生山是水神故意误导我的，可是妖生山现在真的打起来了。他不可能毫无准备来攻山，只怕其中还有别的手段。已经感受到了浑厚的盘古之力，噬天诀很快就要练成了。有了它，定能助太子攻破各大天门，重建妖庭。恭喜长老！巫族乃盘古尸身所化，路亚通过性劫巫族精魄炼噬天界，是想借盘古之力对抗由天道之力所庇佑的各大天门。那些是巫族的。帝庭很快就会察觉此处的异样，我必须抓紧时间。此剑关乎天庭，我不仅要人证一剑，更要将其夺回。不好！大前辈救我！
放心，他来了。哎呦我去！哎呀，这斩仙飞刀明明是后天炼制的，这咋拿得怪疼呢？哎呀！好你个水神，早就想办法躲过了地听的探听神通。六阳宫妖生山引我外出，在4级潜伏到此偷剑，当真是好计谋。一面设法躲避我的探听神通，一面又透假消息给我们。主人，这水神的心眼子跟你一样多。不，他比你多。能遇上这么一个对手，倒也是一桩幸事。太阳真言。太子，您先设法夺回噬天剑，贫道在此处重建祭坛，等您会合。这个西方教，关键时候一点用都没有。主人，你是让陆压自求多福吗？妖庭与西方教并非互帮互助，而是各取所需。这可是陆压亲口说的。让你伺候一样。大前辈，眼下陆压正势在必得，情况危急，诸位立即带兵撤出妖生山。这时候撤？我们才刚打了没多久啊！郑天明听令，撤！乐乐，要不要搭个云？天庭和巫族联手也不过如此，快追！所有人已经安全撤离。水神，你根本逃不掉。人灵暴阵，核爆！起！不好！大前辈，太阳星，纸人怎么能达到这种威力？上次杀金蝉后，我将纸人灵爆阵进一步改良。将自爆纸人通过高强度压缩的方式挤压进球中，以达到更强的挤压爆破效果。之前攻入此山后，我便立刻安排了大量小纸人在山内埋下灵爆阵，看起来效果还不错。若能灭妖生山内10万妖兵，必能保天庭百年安稳。
祭坛被毁后，噬天剑上的妖族禁制已破，其内精魄撑不了多久，得赶紧将他们送去转生。五行运生，聚灵合一。不行，这些精魄承受不了聚灵阵的法力波动。六道府诸位，还请通过回魂脚将这些精魄捞回，送往六道转生盘。快停手！师神，这些精魄太虚弱了，聚魂所处之则散。怎么办？对了，还有酝酿精魄的丹药，还是不行。莫非这一次我要失信于巫族？不，一定有办法的。这些精魄太过脆弱，什么东西不会影响到他们？上善若水，水利万物而不争。天下莫柔弱于水，而攻坚强者莫之能胜。弟子明白了，谢太清圣人传水德之道，虽无法离开水的庇护，但精魄未灭，尚有转生之机。妖族战败必会退离，此地终会成为人族地盘。我再为你们加一道天道之力，应该能安稳不少。天庭水神长庚以神权宝器为证，订立此地规则。今后有饮下此地之水者，则受益精魄，孕育为婴孩，并得天庭庇佑，无病无灾，安度一生。这次行动不仅粉碎了妖庭的算计，还能拉一波巫族的好感，顺便收获了一笔不菲的功德。主人，现在的结局是你想要的吗？陆压得胜，与我较有利；陆压落败，我较亦得利。陆压能在洪荒潜藏这么多年，其后必有圣人相护。也许我们可借机一探究竟。陆压太子，你既已离开圣母宫，私逃回五部洲，便是无意再受圣母娘娘庇护，如今又为何回来？请仙子代我向娘娘解释。陆压深感昔日恩情，若非娘娘出手，我早已亡于巫族大义剑下。只是陆压身负妖庭大业，不敢苟且偷生，唯有拼死一搏，也为妖庭移民之志。圣母娘娘有言，太子一日不放下过往，她一日不再见你。太子，请回吧。巫族射杀我兄弟，逼死我父母，我向他们报仇，有错吗？那天庭水神灭我妖生山10万妖兵，我妖族难道天地不容？
该当此决。求娘娘为我，为妖族指条明路。唉，圣母娘娘，从前种种，譬如昨日死。路牙，吾受故人之托，照拂于你，这是最后一次。主人，路牙为何要用装可怜的手段？哼，手段罢了，能达成目的便是好算计。主动示弱，就可唤醒圣母女娲的故人之情，还可借圣母之手铲除水神，何乐而不为？天庭重地，仙子止步。留个联系方式啊。我乃圣母宫上仙，奉圣母女娲法旨，请水神过去商议妖生山之事。上仙，这边请。完了，圣母女娲可是出身妖族。大舅哥，水神刚在妖神山阴了妖族一棒，圣母不会是来找水神算账吧？得派人报个信。长庚爱卿此番大胜，不仅得巫族之心，未来可将巫族纳入强兵计划，更重创10万妖兵，令妖庭余孽一蹶不振。而今，吾方能安心下界历劫。报！圣母传来旨意，命水神前往圣母宫商谈妖生山事宜。女娲师姐早已得到超脱，素来隐居天外，竟指明要找长庚爱卿，恐怕来者不善啊。圣母要见的是你，也来找我作甚？弟子近来读史书时有些疑惑。史书中记载，巫妖大战时期，妖族常有屠戮人族之事。那时圣母该何其为难？一方是亲手造化的人族，一方又是自身本族。我猜你真正想问的是人族与妖族起冲突时，圣母会偏帮何方吧？果然瞒不过大法师。圣母乃是6圣中与天道关联最深的圣人，从不插手世间族群纷争。你呀，莫要胡乱揣摩圣人心意。也就是说，以往圣母既不帮人族，也不帮妖族，那她现在为妖生山之事下场，明显是要为路牙出头。路牙定对圣母有着非同寻常的意义，能与他匹敌的唯有……大法师，您是圣母亲手捏的第一批人族吧？不错。大法师许久不见圣母，一定很想念吧？不如……玄都师兄当真对水神在意的紧呢，连圣母娘娘召见他，师兄也要亲自护送。我多年未曾去圣母宫中拜见，这次刚好有机会，便一同去了。飞离五步洲这么远，横渡天外虚空还是第一次。但即便跃出洪荒这片天元地方的乾坤，仍然能感受到浩瀚的天道之力，在维持着天外虚空的秩序。前方便是圣母宫。
启禀圣母娘娘，水神已带到，玄都师兄也跟来了。玄都去别处玩耍，吾只见水神一人。玩耍？只见我？圣母这是几个意思？有什么话题不能当着大法师的面聊吗？长寿小心，宫殿内有陆压的气息，我会在暗处为你护法。切记，勿要冲撞圣母。玄都大法师的面子也不顶用了。圣母竟如此袒护陆压，难不成真的要在这圣母宫里对我下杀手？生机瞬间充满了整座宫殿。这个女子就是圣母女娲。娘娘，灭杀10万妖兵的柯镇恶，就是这个天庭水神的化身。破我妖生山大阵的，就是他妹妹柯乐儿。请娘娘为妖族做主。各族消长自有定数。人妖之争自有定理，不必多提。陆压，退下吧。圣母表面阻止陆压问罪天庭，但其实也在阻止天庭问罪陆压。见过圣母。水神不必多礼。柯镇恶的妹妹不应叫韩小莹吗？为何会是柯乐儿？得取个显赫的名字，柯什么呢？有了，江南七怪之首，韩小莹，《射雕英雄传》里柯镇恶的义妹。但问题是，韩小莹这名字怎么从圣母口里蹦出来了？很多蓝星人都不一定知道吧？自我意外脱离蓝星所在的世界，误入这个由洪荒神话所构建的世界，我曾试图探索2个世界之间的关联，找寻重返蓝星的办法，却一无所获。为什么神话世界里的女娲竟会知道与她毫无关联的蓝星世界里一本武侠小说里的角色名字？不对，只怕圣母是在试探我。柯乐尔乃是敖乙将军给自己所取的化名，小神为与他配合，达成卧龙凤雏之计，故而取名柯镇恶。意为震慑恶煞。至于韩小莹，小神从未听过此人。卧龙凤雏这种蓝星人才懂的梗，圣母会察觉吗？未曾听过，只是巧合吗？没有反应。他是蓝星人的概率极低，但知道韩小莹，说明他必定接触过蓝星文化。是他曾经去过蓝星世界，还是他认识另一个蓝星人？
他又为何要试探我？一，确认我来自蓝星，然后杀了我，防止蓝星的秘密被更多人知道。二，确认我来自蓝星后和我结盟，确保我能为他所用。木秀于林，风必摧之。无论是哪一种，都会给我招致灾祸。保险起见，绝对不能承认我是蓝星人。圣母至宝红绣球，他用此宝引来天道之力，要推演我的过往。一股极其强大的威能，将太极图镇压。比六圣之首太清更强的，只有道祖了。老师，道祖也希望圣母查我吗？还是说，道祖也想确定我的身份？抓到你了！底牌被掀翻了，救命！我不会为难你。你的经历虽然特殊，但能修成金仙，证明道祖与天道已经认可了你的存在。况且，无知故人也是如你这般的变数。圣母的故人和我一样来自蓝星，早在我之前就有蓝星前辈进入这个神话世界了。他会是谁？如今又去了何处？其他几位圣人也认识他吗？圣母，您的故人……水神如此聪明伶俐，大可自己去猜。这是他指点我捏泥人时所唱的歌。可惜，你不是他。指点女娲去造人，那位蓝星前辈的行事这么浪漫，干脆叫他浪前辈算了。圣母找我就是想印证我是不是浪前辈，连圣母也寻不到，莫非浪前辈已遇难，还是化成了其他模样在躲着圣母？浪前辈如此张扬，天道、道祖和圣人们都有可能知晓蓝星的事，或者浪前辈就藏在他们之中。我的蓝星身份可能早就暴露，甚至已经被利用。苍天啊，事情越来越复杂了。若圣母想要寻找故人，小神可奏请玉帝陛下，天庭众神定竭力相助。不急，你今日期满我，要想不追究你的罪过，需为吾完成一件要事。果然来了，确认我是蓝星人后，圣母要发布秘密任务。《射雕英雄传》《神雕侠侣》《小李飞剑》《明教教主张有基，
这不是漫画书《快乐水》？这些画册无疑翻阅了数万年，可惜作画的故人不在，吾始终看不到结尾。待水神为所有画册续完结局，便可离开。冷前辈把宅文化也传给圣母了。你与圣母谈得如何？总算是保住了小命。还莫名其妙画了几万页漫画，几万页啊！宅区圣人真的太可怕了，那位浪前辈实在太浪了。是我执着了，他不可能是你。圣母是在拜师道祖后才造化出人族，那时与圣母密切交往的大能，有他的老师道祖红军和他的师兄道门三圣。那位故人，莫非就在这4位之中？道门三圣里，明面上最像浪前辈的就是太清圣人。他知晓未来文道人的反叛，知晓封神大劫乃至西游，而且他还将玄黄塔太极图放入我心神之中，既是保护，也是监视。恐怕他早已看破我是蓝星人。劫难将至，生机在天。难道他当初召我入兜率宫，就是想利用我的蓝星记忆来办事？至于圣母的老师道祖红军，他的确有资本指点圣母去造人，而且世间兴衰，各行其路。路亚，勿要强逆天命。路亚袭杀玉帝时，道祖虽出言劝阻，却未曾追究罪责，似有维护之意。道祖也希望圣母查我吗？还是说道祖也想确定我的身份？若道祖是浪前辈，他试探出我的身份后，为何迟迟没有后续行动？你的经历虽然特殊，但能修成金仙，证明道祖与天道已经认可了你的存在。若道祖不是浪前辈，他允许我这个蓝星人在洪荒行走，是源于对生灵的悲悯之心，还是另有目的？稳健起见，以不变应万变才是保命之道。眼下娘娘严令我不可再与天庭作对，既不能走明路，那便施以暗计。听殿下的意思，妖庭与我西坊教还有进一步合作的空间。若水神已从圣母宫归来，还请速往天庭，陛下有要事相商。长庚爱卿，此次女娲师姐召你前去圣母宫，可有为妖生山一事责怪于你？圣母深明大义，非但没有怪罪小神，反而对小神多加勉励。有女娲师姐约束，路亚应当会有所收敛，吾也可安心下界历劫。天庭不可无人坐镇，小神斗胆，敢问陛下打算如何安排天庭事宜？吾此番将以神魂下凡，天庭诸事交由王母决断。长庚与木工从旁辅佐，龙吉就跟随2位爱卿多多学习取经。吾还留下一件天道法器，若妖庭生乱，王母可权宜动用。稍后便由吾与水神、龙吉一道护送陛下神魂前往六道府。陛下此前已有收复六道府之意，
吾也可趁此番契机，为陛下探查六道府内详情。凌霄宝殿受天道之力庇佑，谛听无从探知此间之事。加之我已将新生屏蔽仪改造升级为范围项目，进入六道府后也能有所保障。昊天下凡历劫之日就在今天，你如何得知？西坊教广结善缘，自然有得道仙人知恩图报。贫道深知妖生山一战中，殿下因贫道未能及时出手应对水神的灵爆大阵，而对贫道颇有微词，故贫道得此消息，特来将功补过。将功补过。众生由六道府牵绊，入转生盘转世，谁都不能例外。不若我们趁此机会，让玉帝折损于历劫，永世不得归位。你想打六道转生盘的主意？不错，只是转生盘为后土肉身所化，唯有血海那朵可凭业火之力焚杀万物的12品业火红莲之莲子能够对付。贫道不才，还请殿下出手。请我出手，还是又想诓骗我为你西坊教做嫁衣？殿下这是何意？地藏，你真以为我没发现妖生山祭坛上你暗中昧了什么吗？先私扣巫族魂魄，再设计六道转生盘。你们西坊教所图不小啊！殿下这话，贫道着实惶恐。不必装傻，既是将功补过，就该拿出点诚意来。莲子我可以给你，但这回我妖庭不会出一兵一卒。若你和你这只红毛狗再不能成事，别怪我翻脸无情。高明，假意向陆牙低头，实则借陆牙之名行自己的算计。陆牙确实警惕，也有几分聪明，能觉察到我西方大计，但他绝不会想到，有劳判官为此神魂牵绊。这就是天地人三书中的人书生死簿。据说生死簿记载众生生卒年月时辰，一旦命格敲定，大罗金仙也无法逃脱。我总算见到真容。此神魂已由天道判罚，可直接引忘忧汤，过奈桥，入六道转生盘。我领诸位前去。这就是大德后土肉身化作的六道转生盘吗？盘古劈开混沌，天地阴阳初分，往后世间皆循此理。12族由盘古肉身演化，后土娘娘遵盘古遗志，神化转生盘时取男女阴阳，化生万物之意，故变作了如此模样。大德后土果如传闻那般，大德慈悲，仁爱无疆。
虽为历劫转世，不得入天道，但也该入人道才对，怎会是畜生道？这明明该是人道，转生盘竟出了差错。转生盘有异，娘娘小心！母亲，不好了，老师，母亲的神魂与父亲的神魂一并被6道转生盘射进去了。母亲，一下得罪3个天庭大佬，咱这是要宣战！这可是天庭全神祖三思啊！祖，莫非早已化身6道转生盘的大德后土，还能与外界沟通？龙吉殿下，你先带娘娘离开。6道府此举是要与天庭为敌，巫族对天庭感激还来不及，怎会有敌对之意？妈说的没错，后土娘娘是我们巫族最温柔的族，这肯定是误会。送你进畜生道，陪他们如何？你想做鸡鸭鱼，还是猪牛羊？烤起来老香了。态度转变如此大，可与6道转生盘上的阴暖浑浊之气有关。塔前辈，这不是神通，也不是法术，因果循环，自孽障。鸡在天，负面情绪在被放大。稳住！生来往，莫惯闲。这气息是后土。你为何还不跪拜？我们巫族最温柔的族。天庭水神见过。你不愿意，那就烤了吧。画风突变呐！这孩子地里待的脾咋变这么差呢？吾乃大地之主，妖庭怎敢反吾？灭掉可恶的妖！我明白了。哼，把妖魂全投入幽冥道，让他们永受折磨。此举若成，6道转生盘会有崩坏之嫌，陛下和娘娘的神魂必会受累。前辈，不经人书生死簿直接生态，会扰乱转生之路。且此举违逆天道，巫族必遭天罚。干我何事？天帝亦是囚笼，他活着就要继续受苦，救又有何意义？我很好奇，你的欲望是什么？仙子，我最近劳心劳力，肩颈酸痛，你看能不能帮我按摩下？只是晚辈应该如何应对？全部抹杀。你来了。什么人？
澹台派孟可儿，求见东方院长。陈公子身上谜团不少呢。后羿宫乃是我澹台派祖师赠予东楚国的神器，为何你能来？是谁撩拨起欲恋？一点一点粉红的脸，西湖荡漾转圈圈，春风似缠绵。谁的生字于心间？不同凡响为我了解，对着铜镜刻画思念，藏起小垂涎。仙门里初见鹦鹉的眉眼，朝夕的华年，谁在谁旁边？喜欢的情节，偶尔望着眼，小穷佛心心缱绻。师兄好特别，特别求个安全，粉饰上好几道保险。忽然又不见，原来遁入心间，偷来了惊鸿一瞥。师兄好特别，特别令人挂念，小门街的一道失恋。是命不许愿，你能不能听见？细节道路见情缘。师兄好特别，特别求个安全，粉饰上好几道保险。忽然又不见，原来遁入心间，偷来了惊鸿一瞥。师兄好特别，特别令人挂念，小南街的一道失恋。是命不许愿，你能不能听见？细节道路见情缘。